腰疼。公主的吧？咱家好像没这样的手绢。哎呀，我想想，那天我们可能是去山庄的时候给我擦。起初是搬学问，然后就是搬心，这多久搬人就不知道了。哎，夫人，怎么了？该不是着凉了吧？一定是被二女传染了。这天啊，一天比一天凉，再旺的炉子，阴影化作艳阳天。哎，这怎么还越来越严重了？要不要我找周大夫给你看看？这打喷嚏是小事儿。常言说得好，一想二骂三惦记。这会儿是有人在惦记夫君肚里的学问呢。哎呦，你就别乱想了好不好？怎么越说越邪乎了？我心里只有你跟二女，对公主无非就是个好感。我昨儿还以为你是个聪明人呢，怎么今天你又开始办傻事了？太妃娘娘已经年纪大了，要是被外面的凉风吹坏了，可怎么办呢？对不起，我刚来，不懂规矩。我告诉你，我要不是看在杨蝈蝈的份上，陆姐姐，你是不是昨晚冻着了？风吹的，没事儿。哎呀，你可千万得小心啊！咱们这儿可不比其他地方。给我喝多了，晚上起来的次数也就多了，所以晚上从来没有给我喝足过。瞧您说的，柳絮姐姐她们也是为了您好啊。姐姐，你伤风了？被别人看到我撑着伞，你淋着雨，我会死的吧？薇姐姐，你不要紧吧？怎么病了呀？要不然找个太医来了啊？不用，太医院都是皇上的人，死不去。爸爸救他，我答应你，我绝不会再纠缠他，我求求你了。你别这么说，让我想想。你干什么你？你快去，你去叫醒他们，就说我掉到井子里去了，快去请太医呀！快去呀！好。5万水煎眼药，每天喝3次。春姑娘的病不是很严重，应该很快就能够痊愈。那我就不远送了。啊，